拜拜，再见。Hello， 朋友们，今天带大家来看看 Gaston 的蒸汽钟。它是温哥华最经典的景点，每个游人几乎都会到访的地方，所以几乎任何时候，这个蒸汽钟旁边都聚集了非常多的游客，等待钟响。虽然我在这里住了很多年了，路过这个蒸汽钟也是数不清多少次了，但是呢，还是保持着一点新鲜感，不让自己有视觉疲劳。因为虽然那个蒸汽钟它一直在那里，但是围站在它旁边的游人总是在变的嘛，所以呢，因为你自己保持着新鲜感，所以就没有左手摸右手的感觉。只要有时间，还是会在旁边的咖啡厅坐一会儿，然后等一个钟响再走。因为它其实15分钟就会响一次，只是整点的时候它会时间比较长，而且这里经常会有艺人表演，所以坐下来喝个咖啡，看看表演也是蛮惬意的。我老爸总是喜欢开玩笑说，要是那么喜欢听这个蒸汽钟响，在家烧壶热水。在家烧壶热水。水开了，音效是一样的。不好意思，杨先生，请问你是认真的吗？我怕你我是在开玩笑哦。马上是半点了，这就要响一次。Gaston 不仅仅只有蒸汽钟，这里也是温哥华最有历史感的老街区。它用红砖和原石铺成的老街，还有保留的维多利亚式的老建筑，就有很浓烈的怀旧情调。加上这里还有很多别致的餐厅、酒吧、画廊，也是年轻人压马路谈恋爱的好地方。来看电影啦！我们家的人都特别爱看电影。现在国内的电影基本上有和北美这边很多都会同步上映，所以一有新片出来，我们全家都会去看。但是 VIP 呢，我爸妈他们从来没有来过，因为这边上映的全部都是英文的片子，没有中文片，那他们肯定看不懂嘛，他们又不懂英文，又没有字幕。
但是我还是很想带他们来感受一下，就给他们做工作嘛，他们会觉得无聊啊，因为看不懂嘛，所以我就挑了一个动作片，反正也没有什么可以理解的。我们今天来看《终结者》（Terminator）， 现在还有十几分钟才开始，因为今天买的是 VIP 的这个票，所以它是可以有个专门的休息的地方，然后再进去。大的枫叶是最美的，那看枫叶一定要去东部的阿冈昆吗？当然你有时间肯定是欢迎你去看，但是如果没时间的话，你可以发现身边的美，比如这里的枫叶是不是很美呀？那这就是我家楼，近处也是有风景的，阳光下的枫叶多美。有一只鸟飞到下面去了，是不是看错了？这是干嘛去的？肯定没看错。
没看到，并没看到呀。今天带大家来逛的是 Superstore， 它全名叫 Real Canadian Superstore。这个牌子，这个黄色的牌子叫 No Name， 这里真的就是 No Name， 就没有名字。就是这个超市 Superstore 它自己的牌子，这个牌子叫 No Name。爸爸在拿牛奶。我妈以前也是只买那个走地鸡的鸡蛋，因为觉得营养比较好嘛。国内好像也叫生态蛋，但是后来看新闻又辟谣说，走地鸡其实和普通鸡的那个鸡蛋，它的营养价值其实是一样的。哇塞，才5块钱，好便宜啊！展示一下你的衣服嘛，要自带肌肉。不是普通的阿迪，但是自带肌肉的阿迪，看到了吗？但是有一块一块的，这怎么脏了？碰到什么了？很酷吧？自带肌肉的，这边都是卖宠物的食品的。哇塞，我看到了我的梦中情狗，就这个叫英国古牧，我超级喜欢这只狗狗，可它很大嘛，眼睛就。被头发挡着就很可爱，从小就很喜欢，可它太大了，哎，好想养一只啊！我最爱吃这个，很辣的，很香。这是我妈最爱吃的，带辣味的这种 ，cheese 味又很重。吃完你要手不小心碰了眼睛，那就嗨翻了。这超市还有专门给就是腿脚不方便的人，他们可以坐这种车自己在这里面逛，但是还是比较人性化的。我刚刚说，我说这边还是比较人性化的，就是老年人或者腿脚不方便的人可以自己坐着那个小车子逛超市。我爸说是因为这边的文化，就是老年人没人管，不像在中国就是孝为先。因为在国内的话，你岁数大了腿脚又不方便，那肯定家里面儿女啊什么的都会照应着嘛，不会让你自己一个人在一边不管你。这文化差异。看上这件红色的，去年买了一件绿色的，他觉得太厚了，穿着不舒服，就是不好活动，准备买一件薄的。你转过来看一下，这个就很薄，对吧？而且它能够抵抗零下5度就够了，因为重庆也不冷嘛，温哥华也不冷。Forever 现在已经没有男士的大鹅卖了，只有女士的，男士的。可以去 Northcote 买，刚刚试了小号有点小，现在拿了一个中号，看一下怎么样，合适吗？紧不紧？一个不紧。打小哎，那都是雷姐吗？爸好粉嫩啊，你不要驼背。我觉得我的包跟你的衣服很配，你觉得呢？ Yes sir。 你信？ Yes。 你觉得呢？也是小孩儿。嗯，
肯定有困难。他给你招手，他想要你回家姐跟着你走，姐姐，你来抱我吧，我的嘴巴是红的，身上不红，嘴巴红好看的，来抱。哪个看起来比较乖些？不。啊。